哪一个笨蛋的新娘会在那个海边骑着马，然后那边把那里妆都花掉？台北很热，那边就很冷，然后在这边骑马，然后这个妆丑的跟鬼一样，你觉得这样漂亮吗？很荒谬，对不对？然后居然有人喜欢这样的生活。我有朋友真的来问我说：“死位，你每次都说房子不能买，这个就是像我美国一样的生活，很棒啊！我不能买一间吗？”还真的来问我这个社区耶。我说：“你会骑马吗？”会。你在台湾的诗吗？知道。那你会这样出去吗？不会。可是我看到那幕我就爽。可是不会发生这种事情啊。这个是沙仑海水浴场，这是一个危险水域的地方，危险水域哦，你不能下去玩水哦，会被卷走哦。这边每年死一个，俩高铁一个哦。以前哦，我们年轻的时候常常去这边玩水嘛，因为真的很近啊，然后就常常有人就被卷下去了。这是一个很恐怖的，更不要讲说什么针头一堆之类的，那时候的过去啊。那你说我买一个沙岸，我只能够在这边走来走去看沙，我吃沙而已，这有什么优点？没有优点。好，水岸第一排嘛，然后这时候你就说啊，死位你不懂，我们是为了 view 而活的，这个 view 独一无二，全台湾只有这边有 view， 然后开阔的美景，对不对 ？view 才值钱，我不要窗户关起来，我不怕沙尘暴。你可以这样想，对不对？你可以这样想，对不对？我非常的反对各位买水岸第一排，是因为你看，来导播近一点啊，这外墙怎么啦？这个房子还在建商还在卖哎，这想。哦，原来是奈良美智子的那种斑驳照片，是不是？还是呐喊？瓷砖都掉了耶！瓷砖都掉了耶，有没有？有没有恐怖？你什么事都没有做，不吃不喝，瓷砖就掉了。所以你说，哎呀，我们把那个窗户关起来，我们家里吸不到那个灰尘，我们还是照样空气清净的很。是，你的瓷砖就掉了。你可以选择，没关系啊。个案表现了。对了，你看得到海边就是个案表现了，就是这个案子。那这个案子看得到海，你就会有这样的结果。我们买别户就好了，不是？这整个社区瓷砖都掉了，你要买什么别户啊？所以这个社区到现在一直在打广告，然后接这个广告的代言人呢，他是一个常年住国外的人，他完全不懂台湾的东西，他居然敢接这个案子代言，我真的要笑死他。所以我只有跟他有一面之缘，我下次如果见到他，我一定要好好的笑他一番，说你为什么接这个案子？你不觉得很荒谬吗？在台湾不是很冷就是很湿，而且淡水真的超冷的。好，冷是一回事，湿是一回事，至少严风吹袭，瓷砖都掉光光。你还想住海边第一排吗？各位亲爱的网友们，你想住吗？想。台湾的工法就是这样。台湾的建商，你不要以为建商有良心的就好，我告诉你，有良心的建商不会盖在海边第一排，因为这个很麻烦。有良心的建商不会拿石头砸自己的脚，盖在不适合居住的地方，知道吗？按下爱心，存下你喜欢的物件，降价马上通知你。找到你想要的房子，都在聪明买好房。最新影片都在好房网 YouTube 频道，记得一定要订阅哦，打开小铃铛哦，第一时间收到最新通知。